嗯哼也甘拜下风。鄭人碩一歲兒聊美一百招。鄭人碩做水煎包也一把照。图记者陈明安社2018万0303。中国真人亲子秀《爸爸去哪儿》捧红许多星二代，其中演员杜江、霍思燕的四岁儿子嗯哼，更因讲话像小大人，碰到女孩就爱亲亲抱抱一炮而红。没想到台湾也有个小小嗯哼窝，那就是鄭人碩一岁多的儿子 Into。鄭人碩今三天为新片上岸了于宣传，重返还在片中卖水煎包的店家，亲手做给媒体尝。由于他在真实生活中曾经长达8-9年的时间为了照顾父亲放弃演艺事业改卖水煎包，因此鄭人碩做起来相当得心应手。鄭人碩把实际卖过水煎包的经验也带入电影中。图记者陈明安社2018万0303。他还透露当年靠住父亲的独门秘方，在士林夜市摆摊卖水煎包，由于口味独特，最高纪录一天曾经营收3-4万，但他始终拒绝曝光秘方，只计划传承给宝贝儿子。而且一谈到儿子 Into， 鄭人碩就掩饰不住骄傲，说他比自己还厉害，看到女生就会主动示好，亲亲抱抱黏紧紧，看到男生则知道什么时候要装可怜，避免争抢玩具的事情发生。他说，我儿子完全不怕生，只要看到女生就会对他特别好，而且很主动，要是有女孩子落单了，甚至会过去拍拍人家的背，拿玩具吸引对方的注意力，超会的。有一次我们去一家美式餐厅吃饭，当听到服务员子子称赞他好可爱之后，我儿子即使坐在儿童椅上都还用头靠住服务员子子，甚至两只手紧紧抱住他。叫媒体不禁赞叹鄭人碩的儿子撩妹一百招。鄭人碩的儿子 Into 有一双大眼睛，果然很会放电。涂海鹏2018万0303。拍摄上岸的鱼期间，鄭人碩的老婆正好怀孕，产检时他比太太还紧张，被医生笑说一定得了产前忧郁症。鄭人碩也自曝儿子出生时他感动到放声大哭，成为全场反应最娘的人。不过对儿子疼爱有加的鄭人碩也常因拍戏繁忙没能陪伴儿子感到遗憾。这次为了拍摄上岸了鱼，提前练习当爸爸，在片中卖水煎包养育拥有前世记忆的5岁儿子。他很希望这部电影能让观众也感受到家庭的温暖。